我会照顧好嫂子的。朋友妻咪走雞啊！你太幼稚了，你腦水未生埋㗎？你怎麼傻乎乎的？小花人想欺騙別人發生不正當的關係，想呃蝦條啊？以多欺少，人多蝦人少啊！哎呀，我又把這事給忘了，真係大頭蝦啦今次。死了，去咗賣鹹鴨蛋啊！做大生意，食大茶飯喎。你為什麼要解雇我？你炒我魷魚！吃人嘴軟，拿人手短，雞比打人牙較軟啊！其實我學粵語啊，就是為了開車自駕遊去廣東玩。哦，說到車，我最近就在瓜子二手車上買了台比亞迪漢，只花了9萬多。現在新車掉價快，上瓜子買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億補貼活動，5萬多就能買奔馳、寶馬、比亞迪。瓜子每台車都經過官方專業檢測，可以試開3天。要是有舊車，還能放瓜子拍賣，買賣二手車啊，上瓜子就對了。好東西，神嘢啊！你是我的衣食父母。你係我米飯班主嚟㗎，吃了啞巴虧，阿仔食黃連啊！